像现在我发现呢，人道来讲啊，这个个性呢真的要改。个性假如不是真理啊，我劝大众要改。假如你不改的话，其实伤害你最大就是你这个身体。像我们现在身体啊，很严重的问题，很多病。你看现在医院都是非常多的病，这样人家打不开的了，很严重哦，都是自己害自己。现在你在看我们贵宝地，谁害谁？在贵宝地可以讲佛地呀，能帮助你见性的，只要你个性改，都能够翻页的。现在的问题呀，我也给大众讲这身体的个性不值钱呐，我劝大众要听。你听不进去，你就输掉了。像我们人道都在淘汰，你们看到？可以用就起来，自己可以上来就起来，不能上来就一直淘汰了。像我这个从小看到大，谁淘汰谁，你自己淘汰自己。像我也给大众讲，大心量很重要，不计较很重要。大心大量对你自己帮助最大的。所以冤亲债主若现前世为灵性众生来，就是住在你身体里面那现在大部分你来出他就进你身体那现在你有没有觉得现在人保护身体是笨应该你要改心给他对你真的能够化解。像我们心太硬不能化解的，而且乃处于当时空间十年百年千年后万年都有甚至更久以难记，受苦受难未停止，没有人解开现在我也给大众讲不管我们比丘比丘尼众弟兄要听的，你们都在空间就是个性也把你给害了我这口气也不想，我就是要报仇，你就输了输在哪里？千年万年你在一他空间里，你也不能惊醒没有人懂的嘞。像我们身体背负的重灵很多的嘞。这不是佛法，我们也不懂啊。像给大众改心重要了。假如你能够找回法身我给大众讲，其实你能帮助很多人。而且心量也要大。我给大众讲要听。心量不大不行的。你心量越大越能包容你都能够化解。你心量很假想，还是很自私，为这身，那个身就是你的万灵在里面，为身你把自己给毒死了，很严重的。我今天给你们打开，你们要听我，都是自己害自己。说思维波动，我生于欲，三业牵引缘起在主现，
都是自己的。啊，若现于身体的老化、髌骨或神经凝滞问题，啊，给大众讲听哦。啊，空间重力啊，或以身外啊，或身内，或险或危险，啊，或兵荒马乱中流离失所，亲人上家啊家园毁坏无归处，将军士兵马匹乃在空间战争。啊，众灵重复出当时生闻的苦啊，就在你里面，哎呦，吓死人了！像现在，我也把这个身体的空间啊，给大众打开啊，你们要心里一个准备啊。像我们的身体啊，只能用这颗心来存善啊，是一个毛系统，有兵荒马乱的来。啊，为什么现在人绝症这么多？啊，绝症多的心坏掉，啊，生育遇出问题了，啊，那兵荒马乱的，啊，毛细孔空间就开了。而且他们外面不懂了啊，医生讲什么病什么病什么病，像我们现在神经疗法一起说将军士兵国王大臣空间一大堆啊，现在看到古代的人啊执着恨你啊不满你都在你身体啊，现在不是佛打开我们也不懂。像我也给大众讲，你们要自救了，自救了。啊，这是空间无限，啊，无限大，重重无尽的。没有人懂得嘞。